如果来吉利岛学潜水，这间我们很推荐。从小孩潜水回来后给我们的反馈就能够知道教练教的很扎实。考 AOW 的证照和其他的项目费用可以看这张，而且它是先交定金，拿到潜水证照之后再结尾款。我们现在6点不到就先来占位置。大铁盘烤肉看起来超好吃的，被它吸引了蛮多天。你看烤成这样，粉嫩粉嫩，牛排也好吃，鱼也好吃。这里的住宿跟巴厘岛比的话，相对便宜蛮多的。重点是它的选择很多。下次再来的话，我们可能会选择住这间。当我们决定要带小孩考潜水证照的时候，我们直接锁定了吉利岛。几年前来过一趟之后，我们就彻底爱上了这里。因为吉利岛的海洋生态保持得非常好，没有被商业化污染，所以海水非常干净，非常美。陆地上的环境呢也很原生态。岛上的交通工具只有马车和脚踏车，一辆脚踏车呢就可以让你好好享受这整座海岛。像巴厘岛那种非常商业化的海岛景象，在这里是完全不会出现。没有被过度开发的海岛才是宝藏，但它又不会让你联想到落后啊，或者是很脏乱很差。像我们考潜水证照是在吉利提岛，岛上有很多东西可以玩。白天可以在沙滩躺椅上很 chill 的享受阳光海风，也可以出海跳岛还潜水。晚上再选一间浪漫的海景餐厅或是热闹的酒吧都可以，根本没有时间让你无聊。这就是我们痴迷吉利岛的原因。吉利岛的潜水也是蛮厉害的哦，沙滩上经常会出现穿着潜水服的人，有单纯来潜水来玩的，也有很多是来考潜水证照。岛上有很多学潜水的潜水旅店，这里可以考初阶的 OW 或者是进阶的 AOW。我们最后是安排要去学潜水，所以就把住宿的地点放在最外面。这是我们在吉利岛最后一个住宿站，它就在海边第一排，它也是一个可以学潜水的地方，但他们看起来像在学游泳。我们要走进去里面咯，是一些小木屋的感觉。这里好像也可以做瑜伽，也是一个瑜伽房。那我们的小茅草屋。露天，但是有纱网哎，很贴心。它灯已经开到最亮了吗？感觉是，它房间应该就是这样。哦，现在要一起去西边。跟你们说一件事哦，如果来吉利岛要换钱的话，你要早上换，因为你用美金换钱的话，你看啊，现在中午是16025，晚上再换的时候就会变成158多或159多，就会变少。这是一个小撇步。来到这边，哇，这间看起来很不错耶，这泳池看起来很爽哎。什么叫做 Rubby Jump？ 我觉得应该就是有这3个跳台的关系。底下是一个蛮深的水池，我觉得至少4到5公尺应该有。然后这个高的跳台，我估计应该也是3到4公尺，大概1层楼。前50K 就差不多100块的，一个披萨240，差不多啦。炒饭就贵180是饭店的价格。对啊，看东西吧。我们今天其实是有任务要做的，因为他们2个明天都要去上潜水课了，所以今天要把这算是知识类的东西吗？就是他会发一个文章，然后看完之后他就要填问卷，30个题目，昨天做了3个，差不多花了2个小时吧。那么久啊？等一下他们先看大概1个小时之后，再让他们去游泳，游完泳之后再继续看，然后阿水就画画，爸爸就做事。其实这就是我们在国外的日常。跟你们分享一下很有名的背包客栈，叫做 Mad Monkey。然后它到下午3点5点 Happy Hour 的时候，就会有很多的 party。我们跟2只讲说，以后如果你们当背包客的话，就可以来住这个地方。本来要去另外一家餐厅吃饭，但是中间突然下起了雨，我们就紧急的转入另外一家，叫做 Hokana Resort。这应该也是一家饭店。它在泳池边也会有可以吃饭的地方，我们就先在这边吃晚餐吧。因为它是饭店里面的餐厅，所以东西比较简单，像是披萨、汉堡，就很中规中矩。现在雨已经停了，要回去我们住的东边，这边是西边，这边其实蛮漂亮的。我们发现西边这边的饭店呢，都是比较大规模的。下次或许可以来西边住个几天，东边住个几天这样。
我们吃的就是这家的早餐，这家评价很高哦，就说它的早餐都很特别，都是比较偏花式的早餐，它一整天都有，可能要看一下菜单呢，因为这边看起来就是一些蛋糕类的，然后它还有2楼，2楼冷气蛮凉的，2楼分成室内区。比较没有人，白天不太会有人坐在室内。好，你看大家都很热情，坐在户外的人会比较多。这是白洋去刚刚那家咖啡厅的户外座位区，也是直接面对的美丽的大海。我们现在骑车骑到他们要学潜水的地方了，就是这家店。然后我们现在要来报道，就是9点之前，早上的潜水店非常的热闹呢。他说9点过后，这边的人就会去潜水了，所以就会有空间可以给他们练习。让小孩考潜水证照是我们的重点行程。我们选了一间T 岛上评价比较好的潜水旅店。这间考 OW 证照的费用是每个人64万披索，大概是台币1万3，共3天的实训，出海下潜4次。这个费用呢，就包括了教学、潜水、装备各种，之后不会再收任何的隐形费用。而且它是先交定金，拿到潜水证照之后再结尾款。考 AOW 的证照和其他的项目费用可以看这张。学员需要先到门店报到注册资料之后，再去线上学习5个单元的潜水知识。线上测验获得75分以上才算合格。等一下，他们2个就要去学潜水了。你知道潜水是干嘛的吗？不知道，就潜到水里面。紧张吗？还好。那你紧张吗？紧张啊。紧张哦。这个潜水证照要10岁以上才能拿。之前胖娜10岁的时候，我们就有想过要带他们来考，然后但是因为水晶那时候太小了，现在水晶10岁了，所以他可以跟胖娜一起去。其实本来我跟胖子也要一起去的，但是因为我的脚受伤，这里还有一个阿水。本来有阿水的话，我们打算是一大一小，一大一小，跟他们一起去潜。可是后来变成是我的脚受伤，我的脚受伤是完全不能够碰到水，伤口太大。如果他们3个去潜水的话，那阿水也没人陪他玩水。最后我们决定就是变成他们2个自己去，然后爸爸带阿水玩水。因为其实就算我们跟着去，也做不了任何事，毕竟我们不是教练，而且跟着教练其实应该比跟着我们还要安全。期待他们的潜水之旅。第1天的实训是在潜水旅店的泳池，下水前教练会先教你水下的沟通手势、装氧气瓶、操作使用设备等等，跟我们体验潜水是很不一样的。这里所有的东西都要自己动手，教练他会一步一步的带着你学，先是熟悉潜水装备，再到泳池下水实训，练习刚刚学过的知识和装备操作。教练确定你真的有理解这些资讯之后呢，会把你拉到泳池深水区进行实训，下午就直接出海实战。中场休息，那你们觉得怎么样？不会怕吗？怕死了！可我看你们有个东西很酷哎，你们是可以自己按就浮上来，跟坐电梯一样。我们以前都没有哎，我们的体验潜水没有学你们那么多东西。我们有讲好一套手语，妹妹说她要上去的时候，她就跟教练比这个，然后教练就说，然后教练也对我比这个。我们现在要送我们的选手上船，选手1号，选手2号。他们要进行第1次潜水，自己跟这些大人们去潜水，有教练啦，他们有1对2的教练，他们要出海喽。它这里面也有可以住宿的地方，2楼就有3人房，后面巷子里面走进去有双人房，从旁边这个小巷子走进去就是他们住宿的地方，就是潜水旅店。游泳池比较偏窄跟长，但是也是可以玩。旁边这里就是房间了，房间的话也很简单，它其实就是一张双人床，就跟我们住的那个很像，就潜水旅店都差不多就长这样了。这边我们要订的时候是已经全满，那像这个后面的话就是它的 SPA， 好像有做指甲、洗头、按摩什么，看有人在吹头发。那天好像5、6点来吧，说最快要约到8点还9点，所以要提前预约。那我觉得这间其实是很不错的，下次再来的话，我们可能会选择住这间，就其实跟我们订的是差不多，但是位置更好，而且你订这边的话就可以直接在这里学潜水，很方便，就睡觉走出来就是。其实不只是这间啦，这边有很多家不一样的旅店，其实它每一个潜水中心都有潜水旅店，这就是潜水旅店，可以住在这里。这间就是水晶晶学会游泳的地方，他们2个小时候我们就是在这边玩，然后他们现在就是在教潜水，在他们自己的泳池，他们都有自己的泳池，在这旁边有吃饭酒吧，因为潜水通常都是早上一大早，然后等到傍晚的时候，这里就会变成
成一个 happy 的地方。那如果你想要订在这边很方便的位置的话，就要早一点订，就是旺季的时候确实是很满。这里就比较不适用于我们那种今天想要订明天的那种路线，因为就真的会订不到房间。这里的住宿跟巴厘岛比的话，相对便宜蛮多的。重点是它的选择很多，你要住贵的饭店啊，还是厉害的民宿，或是潜水旅店，或是背包客栈，选择非常丰富。具体的费用就要看你的玩法。吉利岛的上一支影片，我们有开箱很厉害的一间 villa， 你们可以去看。关于订住宿，我们建议就是确定好行程之后，一定要先订，因为这边好的住宿都很抢手。你回来了，怎么样？很好玩，这里学习还有练习。去海边是实在加看风景，所以我们刚刚大多时间都在看风景。刚刚看到乌龟，教练就跟我们说，所以你们觉得很好玩？很好玩。今天又来到了这家拉卡拉，就是昨天客满是前天吗？早上态度很差的那家店，硬是要吃他的烧烤，因为觉得他烧烤很好吃。我们现在6点不到就先来占位置，因为这样小朋友还可以去海里面玩一玩。barbecue 它就是从6点开始，我们要点的是下面这个是大家推荐的 tuna steak 大铁盘烤肉，看起来超好吃的，被它吸引了蛮多天。好，我们先点了3个主餐，看看有什么好吃的。我们来试试看它的牛排，看烤成这样粉嫩粉嫩，牛排也好吃，鱼也好吃。必须说这家的烧烤真的蛮强的。这样点了3个主餐，2杯调酒是1061。一大早的8点半，学潜水真的要很早，很多人准备要出发了。他们在搞定自己的装备，好像很专业一样。他们现在要游泳，10分钟之内要游完200公尺，反正要游这个小泳池大概23趟。因为溺水是漂浮也是一个测验，要漂浮10分钟。这个教练跟他们讲话非常的清楚，是让他们非常的了解，他们很喜欢这个教练，可能是觉得很安心吧。这是我们在吉利岛的第8天，然后水今天要上他的 e-learning， 就是他要考那个潜水执照。我们现在找了，就是那天下雨，然后觉得很棒的一家店，有一种室内的度假村，但是又有一点户外的感觉，很适合耍废跟雨天备案。之前下雨的时候我们在里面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坐它的海边，它的海边也非常的漂亮哦。他刚刚在跟阿水游泳，没想到吧，竟然忘记带 GoPro 了。他一直说阿水会游泳了，赶快带 GoPro 来，这样我们才能录下来。好吧，结果我就来了，我真是我们家里的苦力一枚啊！可恶，居然让我一个人来拿 GoPro， 虽然也是不远。哦，对好，我急得都忘记把眼镜拿下来。你想看前面的风景吗？为什么马路是叫马路？因为这边都是欧马，哈哈！原来马路是吉利岛人发明的。看阿水现在经历特殊训练，他超强，我给你看他现在他学什么？宠物训练师。宠物训练师对。好 ，Go！ 好厉害啊，阿水宝宝！在这里学会了力气，是吗？哈呼哈呼！这家环境很棒，只是不知道为什么今天出餐速度非常的诡异。你要是点饮料的话可以，因为它的吧台就在那边，但是它的餐厅好像在其他地方，所以我们刚刚等了2个小时，然后1道菜都还没来。我们又来到 Omba Sunset， 我们今天就是在这边吃晚餐，然后我们现在要来他们的游泳池玩。这边的游泳池都很棒哦，因为你只要点饮料啊，或在那边吃饭啊，你就可以用他们的泳池，不一定是要住在这边。我们这几天已经解锁了超多的饭店泳池。我们来看一下 Happy Hour 的酒单，一杯饮料就是差不多240，西瓜汁很西瓜，超级透心凉。你肚子饿吗？阿水应该跟他们一起翻跟斗啊！
啊！我们从东边到西边已经经过很多次这家餐厅，这家叫做 Gilly Frame， 从早上到晚上都超多人的，但今天没有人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它其实像是在乡间小路当中，住在比较中间，或是你会骑经过这边的人才会经过的一家餐厅。然后它还有给这个防蚊子，因为它是在森林里面的一家餐厅。他说你可以擦这个，这家是真的蛮好吃的，青菜豆腐汤蛮好喝的，蔬菜都蛮多的。但是我好想跟他讲说，你的高丽菜可不可以再给我几颗大蒜，让我去爆炒一下。海边的餐厅吃饭都会被加趴，就是加税，譬如说价钱会再加18%、加16%。但是像这种在里面的餐厅的话呢，不会另外再加钱，就是他写多少钱就多少钱。第3天早上在潜水旅店报到之后，教练就直接带他们出海。今天顺利的话，他们就会拿到黑底的证照。他们今天会出海3次，今天我们应该到下午都不一定会看到他们，所以我们今天还有一天可以做我们自己想做的事。今天我们又换了一家店，我们昨天就是做隔壁这一家，今天做右边这一家。这间是有吊床跟凉亭，我们刚好有获得一个凉亭，可以坐在这边晒太阳、看海，有一点点浪漫。每天在这边都觉得好幸福哦，怎么可以有这么漂亮的海？坐在这边喝饮料、晒太阳，就是一大享受。中午潜水小队会回来吃午餐，胖娜又非常兴奋的跟我们分享很多东西，水晶晶也是，就看到什么鱼啊，然后一大堆。也很棒。真的？怎么说？我们看到4只吸盘鱼。什么是吸盘鱼？鲨鱼的一种。还有呢？今天还看到什么？还看到一只乌龟，大概差不多这么大，从这边到我的脚。这么大只哦？啊，你们到很深吗？12吧。那你会怕吗？还好。然后我继承了你的水母体质。然后呢？你被水母咬？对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哪里？等一下下午还要再潜一只呢。对哦。我刚刚在船的屋顶上面睡着。哦，因为他们去学潜水，然后所以我们每天都卡在这家店，一直吃咖喱，一直吃咖喱，然后变成印度人了。这家的饼很好吃，我点的是大蒜跟奶油，大蒜又很香，奶油咸咸甜甜，超级好吃。谢谢，谢谢。你们在干嘛？填什么？我每次潜水的记录。哦。2只顺利的拿到 OW 证照，很替他们开心呢。从第1天看着他们跟一群陌生的大人一起出海，到今天看着他们拿着自己的学习成果，默默觉得啊，他们2个真的是长大了，独立可靠的样子让当爸妈的我们觉得很安心。你们总共潜几只？在海里面最多可以潜到多少？可以潜到18，前面几只我们只潜到12，第4只我们潜到16.6。你也到16.6吗？我们一起去的啊，我在上面吗？你真的还会耳朵痛吗？有些时候耳朵很痛，但是你看的东西很多，你感觉好像在太空飞来飞去一样，就你感觉不到水。那还学什么？还有什么手势呢？比如说看到鱼，还看到什么东西 ？Turtle， 这个我知道。然后还有这什么？尼莫，为什么这是尼莫？一小丑，我怎么知道？有问题。就譬如说水压不平衡的时候，我就这样。哦，然后我们就3个一起上去，然后这个就下去，这个就上去，然后就蹭完鼻子之后就好了。因为你们是拿了证照，对啊。你觉得什么东西对你们最有帮助？一个人讲一个就好。手势吧，还有那个手表的用法，就是照氧气瓶跟那个背包上面用功。整体来说，你们觉得不错，对不对？上一次寒假结束之后，有一个晚上就开始说好想去玩雪哦。他说我以后要当滑雪场老板。你现在又可以当潜水店老板了。对啊，太棒了，我就靠你了。好啊，那就跟大家说拜拜啦。拜。如果来吉利岛学潜水，这间我们很推荐。当然，可能也是因为这位教练给了我们很好的学习体验。从小孩潜水回来后给我们的反馈，就能够知道教练教的很扎实，而且他很用心，很有耐心，会反复的确认你真的有听懂。重点，他做事很专业，像是我们有请他帮忙拍小孩出海学潜水的影片啊、照片啊，他直接拒绝，因为他说出海下水后他要教学，他需要非常高的专注力。这趟吉利岛之旅呢，阿水也获得了新的技能游泳。一开始他在泳池里都很紧张，贴在我们身上，然后穿着救生衣也是觉得有点怕怕的。可是后面他居然可以直接跳进水里，而且还会在水下憋气，甚至可以自己游一小段。3个小孩都有新的成长，真是太好了，觉得超欣慰的。这是吉利岛的最后一个晚上了，这是我们到的第1天，就在这一家喝酒。然后我们刚刚看到这家有一个蛮特别的东西，包含了烤鱼、烤木手，就很多啊，你看。而且重点是它是今天抓的鱼哦，你可以选你今天要吃什么鱼。这不是你们潜水看到的鱼吗？我们点了2份，一份是180天。我
们一致对这一家餐厅的评价感到失望。中央的汤很少又不太对，烤肉酱好吃，还有那个牛排酱好吃。对，它是个卖酱料的店。我们快速的离开了刚刚那家餐厅，因为觉得实在是太饿了，直接再吃一餐。这家看起来蛮浪漫的哦，很有 feel 的一间餐厅呢。这家看起来比刚刚那家好吃很多。这个牛排跟刚刚其实没有差多少钱呢，但是它牛排看起来是真正的牛排耶。刀子也是真正的刀子，笨蛋也是真正的笨蛋。这餐吃了65582，上一餐吃的还比较贵耶。大家知道如果来这里的话要吃哪一家了吧？今天是我们在吉利岛的最后一天，等一下我们就要坐船去龙目岛，然后再坐车搭飞机回吉隆坡了。今天早餐是这家，这是我们最后吃的一个早午餐，又是一个太美啦！每天的开场白都是一样的，天气超级好，然后海就超级漂亮的。怎么那么美啊，荡秋千！他们要把握最后一刻奔向大海。这边实在是太迷人了，真的是看着这个海很难不下海。看我这10天过得多么的煎熬。我们要离开这个美丽的岛屿了，现在要去码头。登岛的人有多少？超多人要来玩的。就跟你们说，这边是一个很厉害的小岛吧。我觉得我们一定还会再回来的，因为吉利岛真的太漂亮，太漂亮了。